看涛涛浪。别理他，他是有名的冰棍。不会推测了吧、啊、对对对对，以后大家研究研究啊。我还年轻，什么都不懂，请刘市长原谅。哎，不必客气，不必客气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。穆小楼戏唱得好，人就没有吴幼林好玩，还老实啊。老实里挑出来。沈副官呢、啊？沈副官，手续费还没给我呢。你们干什么？穆老板，这么快就不认识我了？我叫沈桂生。哦，沈副官，就你一个人，曹老板没有来？他今天有戏唱，我想请你回去谈谈。我们没什么好谈的，对不起，我没空。哎，花老板，我敬你一杯，你一定要干。谢谢，我不会喝酒。师长盛情，花老板一定要喝，把它干掉。是是是，我来代劳。市长，哦，会长，我们干三杯怎么样？这里不是你们戏台，不由得你当英雄。涛涛浪。